国务院总理李克强22号在京同日本经济界代表举行高级别视频对话会。李克强表示，再过几天将迎来中日邦交正常化50周年，中日互为重要近邻，保持两国关系健康稳定发展符合双方利益，有利于地区乃至世界的和平稳定与发展。双方要致力和平友好共处，恪守中日四个政治文件确立的各项原则，客观理性看待对方发展，推动中日关系行稳致远。李克强指出，经贸合作始终是中日关系的压舱石和推进器。近年来，双边贸易额连创新高，中方愿同日方拓展两国全方位、宽领域、多层次合作，用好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，在做好防疫工作前提下，增加直航航班，便利人员往来。李克强强调，中国坚定不移走和平发展道路，希望中日相互尊重、平等相待，增进互信，妥处分歧，维护和平的外部环境、稳定的周边环境，实现中日和地区国家共同发展。李克强表示，今年受超预期因素冲击，中国经济下行压力增大，我们着力稳就业、稳物价，经济运行保持在合理区间，总体呈恢复态势。我们将坚持实事求是，尽力而为，争取全年经济发展达到较好水平。中国坚持对外开放基本国策不动摇，将继续深化放管服改革，打造市场化、法治化、国际化营商环境，明确透明、稳定、可预期的监管规则，严格保护知识产权。欢迎日本经济界积极拓展中国市场，更好实现互利共赢。与会日方人士表示，日中是非常重要的合作伙伴，日本经济界看好中国经济发展前景，将积极拓展在华业务，期待两国以 RCEP 生效实施为契机，扩大合作领域，密切人文交流，推动两国地区以及世界的和平与发展。肖捷出席。